那些人，那些事，那些故事。大家好，我是尤尔。三十而已，无疑是今年最火爆的女性生活议题电视剧。网友说，这可真是为女人写的剧本呐、三个女人，个个可爱；三个男人，个个渣。剧里唯一的好男人就是顾佳4岁的儿子徐子言。上期视频我们聊过《三十而已》三个女演员的背后故事，她们经历过的事情比角色还精彩和曲折。今天这期视频我们来聊聊《三十而已》渣渣团的故事，我们来认识一下三个渣男的扮演者和小三林悠悠扮演者的背后故事。三十而已里的林悠悠已经成功动摇了几年前我的前半生曾被称为小三的科教书林玲在观众心目中的位置。林悠悠之所以能引起众怒，气得网友鸡飞狗跳，主要还是因为她绿出了新高度。网友说，绿茶年年有，最绿当属林悠悠。初识许幻山，她先是带着仰视目光的吹了一波男主的职业，满足男人的虚荣心，接着秀起个人才艺弹吉他，像个小文青一样的引起中年已婚男人的兴趣。知道许幻山因为健康问题听老婆话不吃晚饭后，还故意用蝉破土而出只能活7天的例子调侃许幻山。表面上看好像是一种人生得意须尽欢的架势，实际上是想要以改变对方习惯的方式来满足自己的征服欲。带许幻山去冰激凌店，他又若无其事地舔了一口许幻山的冰激凌，制造亲密感。知道许幻山爱踢足球，就故意带他去球场，重新体验一次青春和自由，显示自己的善解人意。再后来放弃工作，离开北京去上海找许幻山，对男方直接示爱，上演了一出为爱走天涯的戏码。林悠悠的段位实在是高，步步惊心，主动出击，最终凭借高超的手段成功将男方俘虏，被封为绿茶界的茶艺师。只是像林悠悠这样的女孩，男人还以为自己遇到了绝世好姑娘，遇到了红颜知己。随着林悠悠成为众矢之的，扮演者张越也受到很多不理性观众的围攻。一些被林悠悠气到失眠的网友直接跑到张越的微博评论区对他进行人身攻击。张越每天都能收到来自网友的致命问候，你什么时候去死？许多人直接对张越开骂，这种恶毒的留言足有几千个人点赞。有人说，谁让他为了钱不要名声去演这种角色的？甚至同为演员的张萌，他之前也经历过因为演的角色被人骂，却发微博称，林悠悠这样的角色我是绝对不会演的，太 cheap 了。后来他对此道歉，说自己追剧太入迷，说的话太不专业。演员张越被骂到不得不关闭了微博评论，即使如此，还是很多网友找到别的途径去骂他。所以这里还是要温馨提醒，理性追剧，角色是角色，演员是演员，角色坏不代表演员的道德有问题。林悠悠的扮演者张越还只是一个小演员，轮不到他们挑戏，能有戏演就不错了。林悠悠今天的名气也只能演配角，如果他能演女一号，能演顾佳那种角色，谁会愿意演个招骂的配角？那都是小演员的艰难。那么饰演林悠悠的张越到底是何许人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张越。他1994年9月14日出生于北京，很多人想不到饰演林悠悠的张越其实是一名女团成员。2017年4月张越参加女团养成真人秀节目《天生是优我》，刚开始成绩不理想，不过张越毕竟是北京舞蹈学院毕业的，和金晨是校友，经过后来的努力终于成团出道。说起张越的成长，罗志祥是伯乐。张越之所以能成团出道，主要是罗志祥很看好他。他后来也作为嘉宾参加罗志祥《疯狂世界》演唱会上海站的演出。现在就连这个历史也因为罗志祥渣男的口碑，加上张越演了小三，被人骂他们才是臭味相投的天生一对。其实生活中的张越完全是一个大大咧咧的女汉子，电视上林悠悠的恶毒全是他表演出来的。林悠悠和顾佳在剧中是死对头，但是生活里张越和童瑶关系很不错，童瑶发了微博后张越也是第一时间点赞，可见两人关系很亲密，完全不是电视剧里的剑拔弩张的气氛。三十而已里的许幻山刚出道的形象非常好，他成功帅气，有一个完美的家庭，妥妥的一个人生赢家。
慢慢的，观众就看出问题，许幻山是个爱面子的艺术家，根本撑不起公司。每当公司遇到麻烦，就由顾佳出面解决。因为许幻山一时意气用事，把一个很重要的合作伙伴弄丢了，公司一半的利润都没了，连豪宅的贷款也还不起。许幻山只会唉声叹气，而顾佳则勇敢出击，通过各种途径找到新客户，解决了公司的经济危机，还使得公司的发展更上一层楼。如果许幻山只是能力上弱一点还没什么，上天给他派了一个最好的军师，就是他贤惠美丽能干的全能太太，他却不知道珍惜，对妻子的完美很有压力。顾佳给他找了新客户，他出差去实地考察，没想到他跟一个小员工林悠悠搞在了一起，最后搞得家破人亡，还进了监狱。顾佳没有许幻山只会更好，而许幻山没了顾佳，他什么都没有，他被称为最渣的一个。李泽峰也因为出演了这个角色被称为死放炮，很多热心观众给他送山楂。李泽峰1983年6月22日出生于陕西省西安，在别人都买小说和漫画的中学时代，李泽峰就对表演产生了浓厚兴趣，经常买一本叫《大众电影》的杂志。李泽峰毕业于中央戏剧学院表演系本科，他在学校的时候成绩很好，是一个学霸。即便如此，他仍然毕业后也面临着美系派的尴尬，而他的同学文章已经凭着奋斗走红，还有白百合和唐嫣也都走红，而他只能在各种剧组跑龙套。让人有一点印象的就是2006年参演电视剧《鹿鼎记》中的闺中，可就算这种小角色，他拍的机会也只有一年一次。当年中戏学霸只能演小角色，他的同学都替他不公，他却说社会与学校不同，每个人的机遇也不同。他就这样一边演戏一边磨练自己的演技，2013年参演年代剧《一代枭雄》中的黑娃开始受到关注，2015年参演电视剧《卧底》，2016年参演民国传奇剧《海上风云记》，2017年参演年代剧《那年花开月正圆》，他开始有点小名气。2020年37岁的李泽峰等来了32亿，他终于也靠着渣男大火，很像2017年的潜伏男雷佳音。李泽峰说演到让观众恨得牙痒痒是他作为演员的意义。李泽峰在娱乐圈摸爬滚打近20年，今天终于走红了，也算是苦尽甘来。三十而已里的陈玉是从小地方一路过关斩将，勤奋刻苦考上来的，扎根上海，工作认真，为人老实，不善言辞。他和小贤的关系更像一起搭伙过日子的合租室友，衣服只洗自己的，下班回家你追你的剧，我喂我的鱼。钟小贤想聊天，但陈玉常常是话题终结者。他俩的相处印证了那句话，婚姻死于无话可说。得知小晴意外怀孕，陈玉第一反应不是高兴，竟然是面露难色。去了医院，最关心的不是手术是否有危险，而是担心小晴事后变卦，于是说这可是你同意的，不要以后赖我。小晴意外胎停做了手术，孕母过来照顾，不小心把她鱼缸的插头拔掉了。陈玉大发雷霆，黑着脸躲进了房间，遇到事就冷暴力。最后小晴选择了离婚，离婚时他又主动将房子分了一半给小晴，这说明他人不坏，就是不会沟通，不会表达，更不会换位思考。陈宇的冷暴力对婚姻是致命的伤害，加上小晴自身也不成熟，从没有想过自己想要的是什么，只是一味的寄希望于别人。陈宇这一角色所呈现的表象，直男不浪漫，内心脆弱的人物形象，因为被杨乐演绎的过于真实而广受热议，被众多观众戏称人间老公。杨乐1987年3月2日出生于北京，杨乐的乐字这个字有一些生疏，他的名字是父亲杨立新翻汉语词典给他起的，寓意为相遇的美食。从小在父亲杨立新、徐帆、宋丹丹、濮存昕这些人艺演员的眼皮底下长大，在北京人特有的艺术氛围中耳濡目染。杨乐在念高中的时候便向父亲提出了学习戏剧的想法，2008年杨乐进入美国弗吉尼亚大学戏剧系学习，之后他转到杜克大学戏剧系进修，毕业回国后2012年签约华谊兄弟，成为旗下签约艺人。杨乐在《大丈夫》《何以笙箫默》等各类现代戏中皆有不俗的表现，
这次与父亲杨立新一起出演《三十而已》，只是不同框。杨立新出演顾家的爸爸，杨乐出演小晴的老公陈宇。好在陈宇这个角色后来迷途知返，在离婚之后又开始对前妻进行猛烈的追求，性格也开始产生变化，才让大家再度选择了原谅。很多人都说，如果这个角色不是杨乐来出演的话，可能真的不会被大家这么宽恕了。谁也没有想到，杨乐演了那么多戏，最后居然因为演了一个渣男而火了。不仅网络讨论度高，而且粉丝都已经开始线下接机了。三十而已里面的男性角色真是一个比一个管干差，其中看似浪漫多金，实则是个海王的梁振贤，也是一个十足的渣男，被观众赐名梁有钱。王曼妮遇到梁振贤之后，还以为自己成功找到了理想对象，直到梁振贤的正牌女友出现，才给了沉浸于幻想的王曼妮狠狠一巴掌，这也成为了王曼妮事业以及感情上的转折点。梁振贤凭借你们一南一北互不干涉一句话，成功坐稳了渣男的位置。剧中梁振贤不讨喜的人设，生活中的扮演者马志威其实是个不折不扣的好男人。表面皮皮的马志威对待感情十分专一，那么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这位表里不一的马志威吧。出生于1985年的香港演员马志威，小学时别的小朋友都喜欢看动画片，马志威对这些毫无兴趣，却对东邪西毒这类深度电影充满兴趣。中学毕业后，马志威没有选择继续学业，反而当起了一名普通的快递员，并且一干就是十年，在同一个岗位上重复着相同的工作，让他对未来感到了迷茫，同时即将步入而立之年，让他倍感焦虑。于是27岁的马志威选择离开舒适圈，毅然决然地离开了自己工作了十年的岗位。失业的马志威便将目光投向了自己从小向往的娱乐圈。最初马志威只想在娱乐圈谋得一个长期的位置，但在朋友的鼓励和推荐之下，马志威以模特的身份开始了自己的娱乐圈之旅。在剧中，梁振贤是一个打着不婚主义名号到处拈花惹草的海王，身边的女伴可以说洒满了世界各地，但现实中的马志威却近八年只独宠女友一人。有网友扒出，马志威的女友是余文乐的助理，马志威也常常在社交媒体上狂秀恩爱。去年年底，马志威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与女友的合照，七年感谢一路相伴。其实六周年时，马志威也发过自拍告白女友，瘦了胖回再瘦，头发长了变短，盆栽生了又死，灯罩破了可食，水渠堵了变通，清洁破坏清洁，强壮生病康复，哭哭笑笑傻傻，一起成长六年，陪伴了这么久还能一路感恩，这长情又深情的样子和梁振贤天壤之别。现在马志威因为这部《三十而已》受到了关注，于是一些网友质疑两人感情还能相爱如初吗？马志威坚定回答道，我们最后一定会结婚。出道八年事业不温不火的马志威，如今靠着梁振贤一角，让自己的知名度有了很高的提升。他也开玩笑说自己在香港奋斗了八年，不如来内地演一个片子带来的知名度。他说在演梁振贤时曾经和导演交流过，要不要给角色一点扎气，但是导演说不要，因为梁振贤认为自己是一个正牌男人，他所做的所有事情都是合理正确的。那么就有一个问题，就是林有有遇到梁振贤会怎样？他们两个谁的段位更高？你们觉得呢？我是尤尔，我们下个故事不见不散。